你这是怎么回事？瞧我这记性！哎呀，我睡了，快点跪着吧。五哥，咱也别怕他，这是我儿子家，又不是他家。再说了，咱又不是故意的。少说两句吧。 停水，我和你爸去买的这老母鸡回来，就我怕把这对面给淹了。回屋去，回屋揍死你，揍死你！再敢出来，我打死你！哦，奶宝，奶宝，给，什么意思啊？ 我们年纪大了，脑子不好使了，把你新房弄坏了，赔钱给你，别拿孩子撒气。啊，我进这个家门说你一句了吗？说我爸一句了吗？我现在还把你叫妈，你给我这个钱，我是拿还是不拿？我们还是不是一家人？是一家人，你就不要给我脸色看。这一阵子你哪天给过我好脸呢？自从我嫁到你们家，你从来就没给过我好脸色看。我没文化，配不上你儿子。 你心里一直是这么想的，你现在可以问问你儿子，我配得上他吗？你什么意思呀？翻老账啊？啊，我儿子怎么了？什么意思呀你？我看是我儿子对你太好了。你儿子对我太好了，你儿子在外面搞女人，出了这个家门，外面的人全都知道。常办主任没了，下岗了，现在还是全厂上下学习的反面典型。只有我还让他进这个家门，是我对他太好，还是他对我太好了？李宝莉，咱们就事论事，你不要污蔑我儿子。我污蔑你儿子，你可以去问他。 你坐这儿干嘛？马学武，爸妈不知道去哪儿了。你怎么了？ 我下午跟妈吵了一架，我把饭做好，他们不知道去哪儿了，回家了吧。
你去哪儿？找他们。我跟你一起去。别跟着我，我们还是分头找吧。宝莉，说对不起的应该是我跟你妈，是我教子无方，学武犯下这个错，我们做父母的也有责任，对不起。爸，你千万别这么说，我最近精神也不太好，原谅我。学武起来，你当着我们的面跟宝莉表态。你这是干嘛呢？你打自己给谁看呢？我告诉你，我也是无聊了，我的精神也要崩溃了。我每天晚上都梦见你跟那女人睡在一块儿，我也想死，大不了大家一块儿死。妈妈，我饿了，我想吃饭。震了一下，看什么？看你。这样也好，宝莉，你是我今生唯一爱的人，但我们现在水火不容，这是我的错，也是你的错。
但错不在我，错也不在你，是老天要把我们俩分开。